人在一生得到美好滋養，再用華麗謊話去包裝。如一生都想似夢境飄飄亮，眼睛不必張開去講，是美夢情映出魔法，愛與它漫遊，無數感光夢境中接受，最完美抱抱裡面粉飾美態錯見，隨伴着祝福一年。然而實相往往會滲透在沿路，仿似透徹的程度，沿路你閉上眼睛，其後到最後像過去記起同上路。若美麗人在一生得到美好滋養，帶着疑惑看他在現場，若這現身請鼓掌，實會翻開一張，會否他一早變樣？尚記得是有些希冀結伴去歷奇，或已大幻夢中天際飛，在完美泡泡裡面粉飾永遠不變，泡泡也許一早即破。在乎泡泡裡面最大在哪個？難道在這時要將一切